今天彩排的时候，把所有的问题基本上都出了一个遍的那种感觉，小到可能掉个东西，大到就是身体出状况这种都会。谁都不重要，尽管人吧不管付出多少 ，Come on。欢迎你来到新世界。平时都不好好走路的人让我跳舞，我觉得太难了。我们是新人，我们已经没有再下降的空间了。我觉得今天我们5个人都面临着心态要崩的一个边缘，就是已经很难受，对。